Hello， 这里是 TickTick， 我是纸条君。经常被查岗的朋友都会用到微信分享实时位置，汇报下自己的方位。我们知道，微信发送的实时位置是可以自定义的，但是实时共享位置却不能骗人。所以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在微信上模拟定位的 App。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搜索微信公众号 TickTick， 对话框回复087下载。要实现虚拟定位需要2个工具 ：Virtual Exposed 和虚拟定位这2个软件。喜欢折腾的朋友一定知道 Virtual Exposed， 它可以在免 root 免刷机的情况下配合插件自定义应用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模拟定位就是其中一个功能插件。接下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操作。首先打开 Virtual Exposed， 点开抽屉栏，添加应用，将微信和模拟地址添加进去。应用添加完成，接下来激活功能，点击模块管理，启动模拟定位，返回菜单，点击重启按钮就可以激活了。然后打开应用就可以定位你想要的位置了。可以通过地图来添加位置，也可以输入经纬度来定位，很有特工的感觉。想去哪就去哪，一会儿在北京的故宫，一会儿在西藏的布拉达，甚至是陕县台北都没有问题，应付查岗绰绰有余。但要是对方要求现场照片，那估计就得靠 PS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Virtual Exposed 还有许多厉害的功能模块，之后会慢慢介绍给大家。请继续关注微信公众号 TickTick， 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